场的所有来宾，在此刻让我们轻轻的祝福，响起您那轻轻的掌声，有请美丽新娘盛装入场。一束束祝福的花朵送到新娘的手上，这是曾经的兄弟姐妹对她的祝福，为她指引这份爱情的方向。当新娘走到我们今天主会场，来到现场所有家人亲朋您的面前的时候，如果您认为今天的新娘真的很漂亮，现场所有的家人所有的亲朋，可否拿出您一点点掌声，拿出您一点点的欢呼声，告诉新娘好吗？啊，杏花伞，杏花伞。新郎今天美丽新娘出现在典礼现场，听说你今天还用独有的方式来开启新娘的这颗芳心。现场的所有来宾，让我们安静下来，一同聆听新郎爱的心声。此生之后的旅行，就是遇见了你，刚好你也爱我，我也爱着你，在这个尴尬年纪，我不再是一个人，多幸运能和你在一起，此生最大的欢喜，就是等到了你，是你带我走出那天朝的地，从我们交换心意，深情相望那颗心，我的余生就是你，我希望五十年以后你还能在我左右，坐在摇椅里感受那夕阳的温柔，听微风轻轻的吹，听河水慢慢的流，在那从前日子里感叹恋爱与亲密爱人相对而立，面对面站好现场的所有来宾，让我们安静下来，静静的聆听一对亲密爱人此生这份无悔的爱情誓言。你好，莲儿小姐，今天过后你就是我的妻子了，往后余生请多关照。很幸运遇到了你，很幸运你不远千里从咱们的首都到了咱们这个边陲小城，从你来的那一刻你放弃了很多，对此我深表歉意。希望以后我为你遮风挡雨，担当起咱们一个家、一个老公、一个父亲的责任，永远是你的避风港。掌声感动一下好吗？谢谢老公。亲爱的池先生你好，说实话今天之前我一直都很忐忑，
我比较焦虑鸡西多变的天气，也焦虑繁复的这个婚礼的流程，然后也会焦虑我现在一天比一天增长的体重。我也幻想过无数次我自己一袭白纱的场景，幻想过那个牵起我无名指戴上戒指的那个人。你虽然来迟了，池先生，但是我一点都不怪你，我要感谢你，感谢你精心给我准备了今天这么完美的婚礼，比我之前任何一次的幻想都要完美美好。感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中，感谢你让我成为了370多个毛孩子幸福来锁住这份恒久的誓言。两个幸运的毛孩子将一对亲爱人新婚的信物呈送到他们的身边，在此刻也礼请一对新人用你们的右手各执起一枚指环，放到自己的胸口，放到自己心跳的位置之上，请你们认真地审视对方，如果愿意将此生的幸福就在当下托付给彼此。首先有请新郎捧起你爱妻的左手，将这枚指环戴在新娘左手无名指上，给予刘洋这份妻子的名义，给予刘洋轻轻一吻，稳定今生。你请新娘为新郎佩戴同样也戴在他左手的无名指间，愿这小小缘锁住你们一生无悔的爱情誓言。新郎侯明，在此刻请你以丈夫的名义张开你温暖的臂膀，拥抱亲吻你美丽的新娘吗？在此刻我仿佛听到现场响起了掌声，在为他们祝福，为他们喝彩。因为一对亲爱人将这份真挚的爱情进行到底，小小的人将两个相爱的心紧紧相连，开启这份幸福生活，开启属于他们幸福源泉。在此刻礼请一对亲爱人携手漫步到香槟酒塔前，由你们勤劳的双手共同浇灌谱写属于你们幸福的新家园。咱们去合个影，走，来，咱也合个影，来呀、啊，老三，来来来来，啊，他们先来吧，他们先来吧，他们先来吧，来，你们先来，我一会儿我就上，来，等会儿，再抽一张，好，好，来，嗨起来，来来来，李姐，等会儿来。